我叫帕提古利亚森，我是阡陌县防风治沙工作站的一名治沙工人。我一直在干这项工作，就没想到一坚持就坚持了16年。这个树苗像自己的孩子，所以还是割舍不下。打管道的时候，我们就是人工铺设，那时候没有机械，我们就那时候特别累，然后一天要来回徒步走多少公里。哎呀，到最后累得不行，抱怨上一会儿，发一会儿牢骚，累了，好了，歇够了，又起来，又继续干。17年的时候，有一个飞防机子过来到这里，我在我们这个治沙的林地上空飞了一圈下来，哇，反正是特别的震撼。一片沙漠里面出来一片绿洲，哎呦，原来自己干了这么个了不起的事情，所以当时就觉得特别值得。